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 TeamViewer 的替代 Rust Desk 的部署教程。部署后的演示地址已经放在视频下方了，大家可以先看一下效果。目前呢，在 GitHub 上已经有 87K 的 star 了。3.0 协议完全开源，主要用于远程控制电脑。接下来呢，给大家演示一下Rust Desk 的服务器部署流程，并且配备免费域名。首先打开 Cirrus 官网进行注册，邀请码也已经放在视频下方了。注册成功后可以获得20元的账户余额，相当于免费用6个月的 Rust Desk 了。控制台里找到应用商店，输入 Rust Desk 就可以看到预安装的 Rust Desk 应用了。基础配置这里我们选择1，只允许加密连接。下拉可以看到一些使用教程，费用这里可以看到单日的费用预估。Ceros 里只有资源费用消耗，可以随时暂停资源，暂停是不计费的。然后点击应用部署，点击确认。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成功部署了，然后点击详情，等待1分钟应用部署。等应用状态变成 running 后，点击日志，找到暴露的域名及 key。然后呢，我们前往 Rust Desk 官网下载客户端。下载成功后，点击 ID 右侧的设置，选择网络，选择 ID 或者中继服务器，输入刚才日志内暴露的域名及对应的端口，点击确认，然后返回首页，底部状态显示为就绪及连接成功。然后大家可以扫码添加我们的交流群，都有技术在群内实时解答。到这里呢，本期的应用推荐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